彤彤正在看《哆啦 A 梦》，我老婆在这边写心情量表。刚刚我老婆跟我说她要写这个的时候啊，就让我想到我们常常看那个科幻电影《太空船》里面都要配有一个心理医生。我老婆说她现在也很像在太空船里面，就是关在一个密闭空间，所以。月子中心就是也蛮关心他们的心情，就要写这个心情量表。等一下来看一下他写了什么。好，我们一题一题看。不用这么那个吧？你要分解我吗？好，就是知道有个这个东西就好了嘛。心情量表。心情量表不用看，看家庭支持就好。我先看一下，我想看一下，我想看一下。那你想看就看，不用排。我看一下，你能看到事物有趣的一面，并笑得开心，和以前一样。再跟你说，要给你红笔吗？你依然期待未来的一切，和以前一样。你都是写和以前一样啊。我大概看一下啦，很多事情冲着你来，让你透不过气。好，心情量表，我老婆的心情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啦。看起来我看完了，大概是没什么问题。嗯，啊，家庭功能评估表，这一份是家庭功能评估表。来，你刚刚有哪几题比较有特别的？我有被先生控制的，失去自我的感觉。哪一题啊？这一题啊。哎呦，真的。你不是这陷阱题吗？你就很顺单勾下来，有没有？对，前面都是说总是如此，总是如此。我差点就勾了，你知道吗？什么叫做很少如此？你应该是勾从来没有吧？我哪有控制你？没有吗？我没有。几点要起床？几点要吃饭？我哪有？哎呀，那个不能叫控制，那是希望。好。但是希望从来很少成真。好，然后这个要交给护理人员评估。对啊，再给他。所以他这边也有配置类似那种心理諮商的。他不是把那个门都锁起来了吗？哦，怕你那个，所以阳台是不能出去的、哦。不能啊，阳台门是锁起来。怕你想不开，对不对？那时候来参观，他不就讲了阳台是关起来的。好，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来开箱，这个是什么？就是月子中心入住的时候，他会送你一袋，就是月子里福袋礼袋这样子，包包里都是宝宝的东西，妈妈宝宝都有。就是这个啦，就这还蛮实用的，因为你的产后垫结束之后，如果还有一点在留的，我觉得这还蛮好用的。这就卫生棉啦、啊。对啊，我有教你带。嗯。然后母乳垫。哦，对，这两个是妈妈的，然后宝宝的是他送了这个。哇，这是什么？这个他说是包巾哎，舒眠包巾，他包起来很软。哦，我刚看的是背面。我拿给你的是背面。嗯，包起来很像一种昆虫。这什么牌子的？不知道。Eagle Punch。澳洲的，他这边写澳洲的，然后纱布衣，哇，都很实用啊。对，然后那个9层纱的小方巾，纱布小方巾。这是什么？就是你可以拿来擦宝宝身体啊、洗澡啊，什么都可以。有3条。对，然后他送了一个那个 PPSU 的水壶。哇，这看盒子就感觉。质感很好哎、欸，还有2个啦，一个是这个颜色、一个是粉绿色，就是那个盖子，就是这个盖子。哎、欸，同一个牌子。对，因为我对这个不是很了解，但是我看到这个牌子是不是你之前说很贵的那个新加坡的吸乳器的牌子？就是这个 Hagen 它另外一个颜色是这个，可是因为这个好像是随机的，它是粉色就是粉色。Hagen 我可以打开看一下吗？感觉很厉害、欸、，PPSU 是很厉害的材质啊。那个奶瓶最贵的材质就是 PPS， 嗯，就很轻，对不对？对，然后又可以消毒什么，我不知道是怎么打开的。啊，有啦，爸爸他要剪开的。哦，它是盒子就破坏式的，对，要用的时候就直接把盒子破坏掉，不能复原了。对，然后它好像也可以换成奶瓶。这是水壶的，然后头可以扭下来换奶瓶，这样。奶瓶盖也可以。哦，哎，这个送的很好哎，双用。这个就全部。这些全部就是月子中心送的入住礼，算入住礼嘛。好，这边就是月子中心全部送的入住礼，跟大家分享一下。
这样啦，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好吧，拜拜。小东东啊，妈妈帮你检查布布了，我们帮换好再继续喝好吗？你是因为这样不舒服吗？是吗？对不对？好了，那妈妈要拿小布布了。我们这里很特别哦，你看，我们用的是这个，对不对？好了，可爱的小东东，妈妈要帮你了。好了。这里很特别，用的是纱布巾。小东东，妈妈要换布布了，不要害羞。咚咚咚咚咚咚咚，哦。